大家好，我是爱说真话的 Tiger。 高通于近日官宣了新芯片的发布会，3月18日。至于发布会的主角，关注手机数码行业的小伙伴应该都已经知晓了，他们就是骁龙7+近3以及骁龙 8S 近3。这两款芯片将会是高通在2024年在终端市场最重要的两款芯片。根据目前行业内所曝光的信息来看，骁龙7+近3以及骁龙 8S 近3主要取代的是骁龙8 Plus 以及骁龙8 GR 的市场。那么摆在我们面前的就有一道选择题需要做，骁龙7 Plus 近3、骁龙 8S 近3、骁龙8 GR 这三款芯片到底如何选？我们先来把目光聚焦在新芯片上，也就是骁龙 8S 近3以及骁龙7 Plus 近3。这两款芯片虽然在称谓上可谓是大相径庭，一款是骁龙8系，属于旗舰芯片范畴，一款是骁龙7系列，属于终端范畴。然而当你仔细的看一下目前曝光的相关参数信息，就会发现这两款芯片的差距远没有他们在名称上那么大。从核心架构上来看，骁龙 8S 近3和骁龙7 Plus 近3完全如出一辙， CPU 部分均为1+4+3的三重级设计，大核和小核的核心架构也完全一致。GPU 部分虽然略有差异，但是仅仅只是最后一位有区别，也就是频率设定有所区别，架构均为 Adreno 73系列。看到这，想必大家已经看出来了，骁龙 8S 近3虽然在名称上被放在了骁龙8系序列中，但是它本质就是骁龙7 Plus 近3的超频版，最合理的名称应该是骁龙7 Plus 近3 Plus。 那么高通为什么要做这样的区分呢？很简单，为了满足手机厂商的差异化宣传需求。从这两款芯片的首发机型上，大家就可以瞧出端倪了。骁龙 8S 近3的首发机型是谁？是小米的 CV4。 而骁龙7 Plus 近3的首发机型是谁？是一加的 A3V。 一款线下机，一款线上机。看到这你就懂了吧，骁龙 8S 近3本质上就是为了线下机而生，为了营销噱头而生。因为在线下市场，骁龙8系芯片永远比骁龙7系芯片好听得多。从目前的信息来看，搭载骁龙 8S 近3的终端机的价格普遍都会被设定在2500到3500元这个价位段，而搭载骁龙 7S 近3的机型则会被设定在1500到2500元这个价位段。对于追求性价比和处理器性能的消费者来说，骁龙 8S 近3值这500到1000元的差价吗？自然是不值得的。而且由于是超频版，骁龙 8S 近3的日常功耗还会比骁龙 7S 近3更高，体验不一定会更好。所以如果你对性能需求较高，对其他需求不大，建议直接冲骁龙7 Plus 近3。如果你想兼顾性能和其他配置，建议直接冲骁龙8近3机型。骁龙 8S 近3的综合竞争力非常差。简单总结一下，这两款新机就是骁龙8 GR 的 CPU 水平加略强于骁龙8 Plus 的 GPU 水平，在能效比端会略微超过骁龙8 近2一点。最近关于骁龙7 Plus 近3的跑分也出来了，基本上符合预测的水平。考虑到这俩芯片在能效比方面的优势，只要终端价格设定合适，其综合竞争力还是不错的。目前已知的将会搭载骁龙7 Plus 近3和骁龙 8S 近3的机型，关注度比较高的性价比机型其实就三款，一加 A3V、 红米 Note 13 Turbo 以及 iQOO G9 Turbo。详细配置信息，骁龙 8S 近3处理器 UFS 4.0 LPDDR5X 运存 1.5K 144Hz 2160Hz 高频调光 OLED 窄边框直屏 6000 毫安时电池 80W 有线快充，屏幕指纹识别，线性马达 NFC 红外双扬等配置齐备。预计售价，个人预测 iQOO G9 大体会被设定在2099或2199这个价位。外观方面，根据 iQOO 最近在印度发布的 iQOO G9 系列来看，大体还是沿用了 iQOO G8 系列的 ID 设计，不更换 ID 设计会在设计和生产方面降低一些成本，作为性价比机型，这个做法还是很常见的。卖点解读， iQOO G9 的卖点主要有两个，骁龙 8S 近3以及6000毫安时电池。目前已知的搭载骁龙 8S 近3的机型有四款，小米 CV4、 iQOO G9 Turbo、 Genoa GT Neo 6、 红米 Note 13 Turbo。 它所主要竞标的一加 A3V 搭载是骁龙7 Plus 近3。骁龙7 Plus 近3和骁龙8 Plus 近3虽然在架构上很相似，是孪生兄弟，但是后者的频率更高，性能自然要更强一些。除了处理器， iQOO G9 Turbo 最大最吸引人的莫过于6000毫安时的超大电池，
这是目前为止2000元价位性价比机型中电池容量最大的一款。高性能的处理器加超大容量的电池，这可真真的长在了这个价位消费者的心尖上。作为对比，红米 Note 13 Turbo 和一加 S3V 都是5500毫安时左右的电池。不过 RQG9 Turbo 劣势也有，主要就是外观，略显公模的外观可能会成为最大的缺点之外。另外 RQG9 Turbo 的后摄预计是 IYT900 1.9:1英寸的光学规格，也就是 OV64B 的水平，同样也属于槽点。详细配置信息，骁龙7 Plus 近3处理器，50MPiMX989G 3寸，5500毫安时电池，100瓦快充， 1.5K OLED 直屏，窄边框设计，四边视觉等宽，全新 ID 设计，屏幕指纹识别，家族式三段音量键，线性马达，红外等齐备。预计售价，一加 S3V 的售价大概率会被设定在1899到1999元这个区间内，不会超过2000元。亮点解读，一加 S3V 的核心卖点这次会集中在设计、性能、无短板的配置上。外观上，这次一加 S3V 采用了全新的设计，正面和背面的观感都是很不错的，相比上一代有了明显进步，起码要比 RQG9 Turbo 的公模设计更好一些。其他配置方面也算均衡，只要终端价格设定合适，这款手机的竞争力也非常强。但是从处理器性能上，一加 S3V 肯定不如其他两款搭载骁龙 8S 近3的机型。详细配置信息，骁龙 8S 近3 6.67英寸 LED 直屏，窄边框设计，2160Hz 高频调光，50MP 3摄，5100毫安时电池，120瓦快充，前后玻璃机身，线性马达，红外等齐备。预计售价，红米 Note 13 Turbo 的预计售价会设定在1999元这个价位段内，和其他两款机型差距不大。核心卖点解读，红米 Note 13 Turbo 本质上就是一款万金油的机型，性能方面有骁龙 8S 近3坐镇，综合性能稍强于一加 S3V， 屏幕方面也升级为 1.5K， 基本也没有明显短板。电池方面，5100毫安时电池加120瓦快充，中规中矩，无明显短板，但是电池容量确实略小，尤其是在 RQG9 Turbo 的6000毫安时电池的对比下。选购建议，由于目前这三款设备的价格都未公布，但是根据目前得到的信息，这三款机型的起步价格都在2000元左右，差价不会特别大。那么问题来了，综合各项配置的泰格个人认为最值得期待的是 RQG9 Turbo， 6000毫安时电池确实非常具备实用性，大家怎么看？欢迎评论区告诉我你的答案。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